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志，欢迎观赏我的视频。今天我来到了淡水龙山寺来考察这里的文物，跟着我一起进来看看吧。淡水龙山寺是淡水四大庙之一，配置两殿两廊，咸丰年间之建立，到今天已经有163年了。百年的寺庙本身就是一件大型古董，庙中的照壁、梁柱、屋檐上无不雕梁画栋，锦绣华丽。额坊上画了很多英雄事迹，这些英雄典故传递的忠孝节义的道德思维。这里有一个很漂亮的阙梯，阙梯就是梁与柱交汇处的一个三角形建筑配件，为的是巩固梁柱之间的稳定度。因为是外露式的，所以就会运用雕工技巧，尽量的美化。屋顶上有大件的剪黏艺术，剪黏就是用铁丝和水泥塑形成模，然后再贴上瓷砖贝壳，有胶纸陶的美感，却没有胶纸陶大小的限制。
我们现在看完了文物，要去吃晚餐了，我们去奇岩吃汤面。谢谢大家观赏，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